从早晨到夜晚，从旷野到高山，这是赞美之泉2017年的最新专辑主题曲。来到台湾举办敬拜赞美巡回演唱会，借着声音来与上帝连结，打动上万人的心。当我们敬拜的时候，我们用的是我们的声音。那当我们用声音的时候呢，就会发觉说，在圣经里面也讲到说，我们不可以口中吐出苦水又有甜水，同时其实我们的口呢是要多出甜水的。那当我们多出甜水的时候呢，我觉得这就会讨神喜悦。那在圣经里面呢，也讲到很多地方讲到说，这个我们的口呢要出赞美的声音，然后不要常常有怨言。我要称颂你美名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很多小孩子第一首接触的儿歌有可能就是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但是里头讲到的是说，哦，我们像是星星一样在天上闪烁，但是为了什么呢？我们的存在啊，我们的出生都是为了要来赞美神。所以我们很想把这样子的概念介绍给小朋友。里头讲到说，宇宙万物都是神所创造的。一闪一闪亮晶晶将儿歌改编，搭配听众们手上的手机灯光，和谐温馨的氛围，让许多家庭情感更加凝结。首次尝试嘻哈风格，以 rap 的动感节奏配上街头舞蹈，宣告上帝的旌旗竖立，吸引听众站立起舞，让现场气氛达到最高点。此次赞美之泉敬拜团队7月在台湾的巡回演出将到23日结束，共有13个场次，紧接着马来西亚场将在8月接力展开。